来到自由工商的汽车科上课教室，会当看到每一位学生拢认真分组咧做无共车体的跳装练习。老师透过甲单元系统化的上课方式，互学生会当更实际对车有更深的完整了解，嘛会当亲手来去做发现问题，才会当来训练学生因伫未来若拄到状况的时阵随机应变的能力。因为在所有的课程当中，我们都是以各个单元、各个系统分开。那么这个实体拆装的部分哦，它是整个综合体的一个尝试，同一时间训练学生他的勇气，让他去面对这个老师不曾教过的一个实习状况，中间会遇到很多挫折遭遇，这样的一个体验上来哦，他会有相当大的一个实习的一个成就。部定必修课程里面，甚至小到我们校定选修课程里面。其实很难安排这样的一个实习方式。第一个，它一台车的整体结构系统跨很多部门，之所以我会把这个部分放入到我们加深加广的课程进度里面，是因为在业界学生进入到业界的时候，他第一个会开始实际动手的工作，基本上大概就是更换机油、拆装轮胎。那这一个部分当然都属于拆装。那我整台车的一个解体，当然就是大量的拆装的一个练习，甚至让它整个实物系统的结构一个认知。课程中上特别的部分，就是老师和所有的学生做伙来听报废的车辆。老师和学生做伙把引擎透过手工的方式拆落来，然后甲吊起来。在拆车的过程中，若学生拄到问题，老师就会亲身去指导。用安尼的方式，让学生会当实际操作维修规台车上重要的部分，会拄到第一寡问题。学生嘛表示，透过安尼的上课方式，会当更清楚、明确来知影问题会出伫咧地，要安怎来修正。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。